大家好，欢迎收看 gomarkets 每日财经快讯。gomarkets 一站式全中文服务，为您的交易助场一臂之力。今天是9月4日，星期三，我是 Mike。首先，我们来回顾一下昨天的澳洲市场走势。那么，昨天的澳洲股市整体来说是有轻微的下跌，跌幅大约是0.3%。澳洲央行在昨天下午2点半公布了澳元最新的利率，既没有降息，也没有加息。目前澳元依然维持在历史最低纪录1%的水平。那中国方面呢？上海和深圳昨天也有轻微的下跌，跌幅大约是在0.2%至0.4%之间。欧美方面也均出现了小幅的下跌，在欧洲英法德平均跌幅约为0.4%到0.7%。美国三大指数道琼斯和纳斯达克科技指数分别下跌1%，标普大盘指数最终下跌0.6%。那么在这个股市以外地区，黄金价格由于股市的下跌再次上涨大约15美元左右，目前一盎司黄金报价1545美元。那么比特币价格呢，目前也是再次逼近了10000美元大关。石油价格则下跌大约是1美元左右，目前一桶美国油报价约为53.20美元。那在今天的热门话题中，我们首先来说一下昨天澳洲央行对于澳洲经济的解读。那我们知道呢，澳大利亚的央行或者叫做联储，它在每一个月第一周周二下午的2点半都会公布呢对于澳元利率的决定，同时它也会对于上个月澳洲经济的总体表现做出一个总结。那我是建议呢，大家不论是做投资、做股票、房地产，或者是自己买卖生意，我们每个月至少要听一下这个澳洲央行对于上个月经济表现的总结啊，千万呢不能低着头只往只干活啊，不看前方的路啊。在做重大的投资之前，一定要明白目前的整体经济背景。好，我们先来说一下澳洲央行的这个宣布决议的内容。首先就是我们知道呢，它是没有变化啊，因为在6月和7月连续2个月降了息啊，所以说刚过完8月，你说9月再次降息可能性几乎为零。所以昨天市场也知道它基本上呢是不可能动手的，所以大家呢也没有对这个利率改变抱太大的希望。那么在利率随后的这个对于经济的总结中，先说好的方面啊，第一就是受到了6月和7月连续2次降息的影响，澳大利亚的房地产市场，尤其是二手房市场，在8月的表现非常不错。那么上个月的表现呢，是2017年以来这个房地产市场当月涨幅最大的一次那么这也说明呢，地产这个利率的下跌对于地产的复苏有着很大的帮助。那在其他方面呢，经济虽然有所下滑，但是整体上来说目前并没有衰退还是在增长，只是涨的呢比较慢。目前对于澳洲2019年的经济增长预期，从原先的3%降低为2.5%。但是2.5%也好过负嘛，负数嘛那么在其他方面再说说不好的方面基本上来说主要的还是2点，一就是失业率依然没有达标。澳洲央行给出的目标是失业率要控制在4.5%以内，但是目前的失业率还是5.2%稍稍高了一些。第二就是物价上涨。我们知道什么叫物价上涨呢？就是我们所说的通货膨胀率这个东西涨得太高，那么生活必需品的价格会很高，人们会承受不了。但是如果它太低，就说明现在的消费力不够商品很多，买的人不够，将会导致呢很严重的后果所以现在的通货膨胀是远远低于了澳洲央行给出的2%到3%的目标，就说明现在整体的消费力有所下滑那么总结来说，澳洲央行昨天也说到，目前的经济情况呢，对于6月和7月连续2次降息以后，是需要一段时间的消化才能体现得出，所以呢，它将会目前暂时做等待，但是也明确说到，如果澳洲经济不行，或者说就业数据或者说这个通胀数据继续恶化，他们将会有可能继续降息这个话呢说的是非常的明显，但是我们是不希望看到连续的降息。毕竟嘛，降息说明的是经济不好，我们是希望呢能够看到加息，这个时候呢则说明澳洲经济已经开始触底反弹，并且是稳定向上。
那么刚才说的是总结了澳洲央行的话题，第二话题我们来说一下呢，在过去几年中啊，澳洲股市里面热门板块，在14到17年这段时间，最热门的板块呢，其实是矿产里面的锂矿股啊，也就是做锂电池汽车的原材料。那么相比于最近的这个医疗板块，包括科技板块，为什么锂矿股或者锂电池板块在过去的一年到两年时间下跌的这么快呢？我们知道最近12个月啊，大家所提到的这些热门股票，包括了支付股 Afterpay， 包括了之前我们的同事 Jacky 和 Joy 提到的 NAN 也好 ，APX 也好等等科技股啊，都上涨的非常的惊人。那其实呢，在这一波科技和医疗股上涨热潮之前，澳洲的股市里面呢，上一次的热潮却是来自于提供锂电池原材料的锂矿和镍矿股啊。很多我们的客户也好，朋友也好，在过去几年都买入了很多的镍矿和锂矿股，希望呢能够借助着电动车行业的这个起色呢，来卖出获得手中的利润啊。但是非常可惜的是呢，在过去的一段时间，锂矿股跌得非常之惨啊，最少的跌了50%，最多的跌了90%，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如果我们把时间推回到2014年，我们知道呢，中国在那个时候啊，制定了一个汽车发展的基本战略，就是呢，希望能够在电动车领域实现弯道超车啊，因为我们知道在汽油机和柴油机领域呢，你比不过宝马奔驰。那么就希望在电动车企业领域里面能够推出一些啊世界领先的公司或企业或品牌啊，也就是在那一年开始，2014年开始呢，中国陆陆续续出现了啊接近于300家从事电动车啊这个生产企业的自创性品牌或者是新兴品牌。那么5年过去了，这300多家到目前仅仅只有5家啊，5家。每个月卖的电动车能够超过1000辆，就算这5家加起来啊，电动车的销量呢，每个月也低于了啊15000辆，这个占据了中国的整体销量排这个比例呢，不到2%啊，非常非常之低。所以很多时候我们来总结为什么锂矿股过去跌的这么多，用一句话来说就是呢，啊，希望越大，失望越大。在2014年、2015年，大家都觉得未来这个很快电动车就会成为主流，但是现在5年过去了，它并没有实现。相反的是呢，300多家企业倒闭了大约90%，剩下的那零星几家也是严重的亏损啊。虽然我们知道，在欧洲、在美国、日本，包括中国，都制定了未来电动车发展战略啊，说到2030年或者2040年呢。将会全部停止生产汽油和柴油机，但毕竟现在还有11年的时间啊，这11年的时间我们怎么度过呢？你总不能买一个股票11年之后我再卖出去赚钱吧？大部分人是等不了这么久，大部分企业也等不了这么久，他们需要的是我现在就能把这个锂矿卖出去，啊，能获得利润。那么同样相比很多的医疗股、科技股啊，比如 Afterpay， 它也在亏钱，那它为什么股价能够连续上涨？就是来自于它的核心业务，我们说的客户量、销售额以及市场占有率的不断提高。如果锂矿股同样也能做到这些，卖的东西越来越多，占有率越来越大，那我相信即便是现在短期亏钱的状态，也有人愿意投。比如说像过去几年美国的特斯拉年年亏钱，但是股价年年上涨，因为大家都希望特斯拉未来能够越做越大，占有率越来越高啊。所以我们买股票也好，投资也好，有的时候呢啊，赚钱和不赚钱的确是一方面，但是更多的要看它的发展前途。什么叫做发展前途？就是看它的核心数据，客户增长量、销售额增长量、市场占有率增长量，如果这3个数据都是正面的，都是上涨的，那么即便是它短期是亏钱的，这个股票的股价也能够持续上涨。反之，如果之前的饼画得很大，但是现在无法实现，那么就会像锂矿公司一样，面临着非常尴尬的局面，啊，就是我们刚才说到的那句话，希望越大，
失望越大。以上呢就是本期 Go Markets 每日财经快讯的内容。另外，如果要报名参加我们悉尼9月7日线下活动的朋友们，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在线报名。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